你怎么回事？我让你从这上面滚下去。不是导演，我害怕。你有什么怕的？下面不是有人接着你吗？看着，你别笑。朕只独宠你一人。一搞皇帝，一啊！你别笑了。看看看看走，你动什么玩意儿？不是导演，我想死在这。下次给你安排跟他的床戏。好嘞，导演。你别笑。不是导演，这就是我们俩的床戏。这你快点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操！我操！3、2、1，开始！圣旨下，李大人接旨。臣接旨，传皇上口谕，命你3日之内缉拿凶手归案，亲赐死。我操！哎呦我的妈！道具啊！哎，炸！3、2、1，开始！我操！3、2、1，开始！快点快点啊！你前面催着呢啊！着啥急呀？咔咔咔咔！怎么回事？不是导演，他这……道具！3、2、1，开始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想着怒放的伤。挺真的呀，我们整一下倒地歌去。哎，这下子假的假的，你有病吗？叮叮叮，导演，吓死你！哥们儿，你打的时候我一定要去。导演，导演，哎呦我的妈！